天呢，我们东亚联会是一个社会型企业，一个知识的响应，也是我们台湾尤努斯基金会成立一年来第一次举办国际会议。我们希望呢，把这样的今天的国际会议呢，作为献给我们台湾的一份礼物。各位女士、各位先生，让我们欢迎穆罕默德·尤努斯博士上台，掌声欢迎。Thank you。欢迎收看我们的人物大特写，尤努斯天使，我是丽瑜。大家好，我是蔡律师。对，今天很高兴呢，我们邀请到呢这个非常热心公益的世界台湾商会总会长林建松总会长来到我们现场，请总会长跟我们的观众朋友问好一下。好，两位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介绍我们的夫人于圆圆夫人。是，两位主持人及各位观众，大家好。是真的非常特别的特别来宾，嗯，世界级的，对，世界台商总会的世界总会长，是，而且他是我们台湾尤努斯基金会的先锋天使，对，非常棒。而且总会长其实这个任务就是在服务全世界各个角落的台商嘛，是，对。对，那可不可以请我们的会长哈跟我们聊一下，就是说，因为我那时候听到说你是云林来的曾卡因啊，而且你从很小的时候其实是每天要，说跋山涉水真的是不夸张啊，就是说真的每天都要走很多的山路，然后好几个小时去念书，可不可以谈谈你这个小时候的生长背景跟你这个求学的历程？是，嗯，好，我是生长在云林县林内乡的山上。所以小时候其实那是一个很偏僻的一个农村，山上，所以我们山上有大概有一个小学，念小学的时候我大概每天也要走个20分钟到学校，但是，我们那个学校呢，一年才每一个我们那一班才26个学生呢，但是毕业以后呢，我们大概只有4位的学生能够去念国中，当时我是国中第一届，但是。从我家到我们的国中的学校，我每天要走70分钟，到学校，回来也要走70分钟。那是一个山上走下山上都河谷路，所以每次到夏天放学的时候，如果夏天西北雨，完蛋，我跟我说塞巴好尾孙，我就不能回家，我在那边等到水退了以后，等了2个多小时，我才能再走70分钟回到家里。我们都只有两套衣服，一套是学校的制服。一套就是工作服，一回到家里，你就要到田里面去帮忙。尤其是我父母亲，一年365天都在外面工作。他所谓工作是种自己的田，帮人家种田。尤其我爸爸还在工厂上班。从小听说你就立志要赚钱，让父母过好日子。那你这从小到大，你怎么这样自我激励，然后达到你的愿望呢？我记得有一次我在国中2年级的时候，我记得很清楚。刚好是大年初二，我们当然山上也过年嘛，所以大年初二是很多像我姑姑啊回娘家，但是因为我妈妈平常365天都在外面工作嘛，所以她知道，她就大年初二就跟我讲说，我们去山上，我们种了很多的素食秋鸡啦，我就陪着我妈妈走了1个多小时到去外面秋鸡营，然后我们就拔草，到拔完草我们。午餐就带便当嘛，很简单的便当，所以那时候我就心里面的感觉说，啊，那大年初二大家都还在过年，啊，怎么我妈妈就我们两个人就到，我们本来就是在很偏僻的山上，还要走1个小时的山上，去拔草，然后在吃中饭的时候，我从往山下看下去就是，我家住在林内嘛，林内跟竹山之间的一条大路，我看下去车水马龙，那车子很小，我就觉得，对呀，啊，大年初二你看，我老弄的七头，弄的要掐几掐，我就跟我妈妈讲说，妈，那叫散哦，我一定会想办法，临近怕病，以后来探亲。那他每次讲他小的时候的事情，我觉得好像我妈妈在讲我妈妈那个时候小时候的事情，真的很可怜。可是比方说像夫人你是台北囡仔嘛，哈，那你有办法去真的是可以体会他那种整卡囡仔在做餐啊，然后可能下课就是完全就是没有自己的时间，就是要跟着爸爸妈妈务农这种情况，你觉得你可以体会得到吗？我可以约略体会，因为事实上我爸爸妈妈养我们也是很辛苦，那就像，可是他是自己就已经很辛苦了，但是对我们的小孩来讲已经没办法理解，
有时候跟他讲一些以前的事情，对，他们不太能够了解。我以前在国小的时候，每次有时候代表学校去参加什么作文比赛啊、演讲比赛，每次比赛不管是在乡里面或在县里面，都是最后几乎是殿后的嘛，因为乡下小孩他们都在镇上的小孩，所以当时我觉得奇怪，每次来比赛我什么都是排在最后面的。那我上了国中以后，哎，我觉得我应该努力，虽然我是来自最差的一个国小，所以我就开始更努力。所以回家虽然说要种，反正回到家以后去种田，去田里面回到，但是天黑以后回到家洗完脚我就很认真的去念书。所以后来我第一次国中考试的时候，我竟然是考全校的第三名。哇！所以他们就，我就让我突飞猛进，就让我很有信心。我说，哎，我怎么突然能够这样，透过这样努力，哎，可以改变我以前在国小跟他们这些人比赛的，每次都在垫后，哎，我能够考第三名，就让我就很有信心了。所以后来当然，因为这样的关系，我就参加学校的演讲比赛，也都得到第二名。哇！让我在学校的功课也就都一直不错嘛，所以我就当学校的大队长。但因为营养不良，所以每次在当大队长的时候，因为大队长就要上到这个升旗台上去喊李正祥要砍气，对，叫他们。所以等到我下来又唱国歌，我那时候有点怕唱国歌，国歌又很长，太阳又大。所以每一次唱国歌，可能唱到可能不到一半我就晕倒了，因为营养不良。我记得有一次我晕倒的时候，当然不是说每天每次晕倒，每次晕倒的时候校长去看我，看到我那个鞋子已经都破掉了，那校长就叫我们的那个总务主任去买一双新鞋子给我。那我回到家，我妈妈说：“哎，你那新的也好穿，我那个校长买给我。”我记得我跟我妈就很感谢那个校长。那后来我国中毕业。那就要考高中嘛，那即使考高中，因为我如果去考我们隔壁的斗六高中，就很容易，相对在当时容易，比较容易。对，所以我的老师就说你应该去考彰化高中，因为彰化高中那时候相对是比较好的学校，那离云林到高彰化又有一段距离啊。然后我也说，后来我一直老师，我们导师跟我要去报名，我一直没有说好不好。后来他问我说啊，你为什么还没去报名？我问老师，我都没钱去报名。老师说，老师说拿钱给我去报名，参加这个彰化高中的，还有给我车位去参加彰化高中的考试。好感动。后来我一考上，那考上以后，后来我觉得考上彰化高中我怎么念呢？没有办法念，为什么？我一趟要走两个多小时。我说我如果七点半要到学校，我大概五点要离开家嘛。那回到家从放学，如果五点放学，我回到家都已经要八九点。所以后来我觉得我以我家庭的环境，一直在考虑就对，我就决定不能去念。虽然我是当时是我们那个学校第一个考上彰化高中的，对，那我觉得我没有办法念，所以我就想说到台北来。你做了一个抉择哈。好，那要请林建中总会长要等我们一下，因为你这故事太精彩了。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儿再请我们的会长哈，要讨论一下哈，跟探讨一下这个资深北上哈，赤手闯天下的一个奋斗史。休息一下，再回到我们的人物大特写。欢迎再回到我们的人物大特写哈。我们刚才有听到这个林建松总会长哈，跟这个康妮在讲他们这个求学的这个历程。其实我真的不敢想象哎，就我到后面还是说，其实考到很好的学校，也因为可能没有钱、没有学费，所以你可能要做一下抉择。是，所以后来我就决定到台北，因为我有一个亲戚在台北，他说你到台北来做半工半读嘛。那时候我高中都考完了嘛，哈。对。所以我就想说，他们就建议我去念大同，考大同高工。所以我就考上大同高工的机械科。所以机械科以后我就念日间部嘛。那我想说毕业以后，可能就可以到大同公司去上班。那我想进了大同高工以后，我觉得我的生活会。没有着落啊，对，所以我就想要有没有怎么样去找到能够让我生活，我就看报纸，我说我一定要找到一个工作，找到报纸里面，报纸里有一个说要找这个补习班的导师，那要在大学念大学，因为他要念那个夜间部的导师嘛，所以要大学
大学的在学生，嗯，所以我就写了这个履历表去给那个补习班。可是你才高一耶。高一。啊，结果那个补习班导师，嗯，后来用了我，他为什么？他一开始他就用了一个中兴大学，对，因为那是我在义通街补习班，在义通街就是大同国中的对面，嗯，他用了大同，用这个中兴大学的一个学生，嗯，就他用了一个月以后，那个学生不晓什么原因走掉了，嗯，所以那个老板。他就通知你，他就想说，哎、欸，他想说我要不要再去登报纸？后来事后他告诉我，嗯，他说我就不要再登报纸，还要钱。他就把哎、欸、过去的履历拿出来看，他说，哎、欸，怎么有这么一个这么年轻的高一的学生敢来应征啊、嗯？所以他就写信，嗯、这个叫我去谈嘛。谈完以后我就跟他讲，就他跟我说，好，那你就来上班，因为他是大同国中的老师嘛。嗯，所以他大概因为说老师看到什么这个高一的学生，为了想要生活费，所以想要来上班，所以我就开始在那边晚上在那边当补习班的导师。嗯嗯。到后来我就参加高中联考，后来考上了复兴高中，所以我想那我就去念高中。我记得印象最深刻在当导师的时候，过年没有办法回家过年，老板就叫我说你过年就在补习班里面，因为补习班有一个小的房间给我住嘛，所以我记得那一年过年我没有回去，我印象最深刻也让我感到，就是说哦，就是那一过年我补习班在一楼嘛，二楼有一个房东是日本，去日本然后回来的医生，哦，他看到他过年他看到我在那边怎么还在补习班里面，就叫我去他们家过吃年夜饭。我一上去好像说，哇，怎么有这么好的年夜饭呢？因为他们的医生嘛，都很有钱嘛。嗯，你看又是房东，哦，就都吃得很好，自己从来没吃过，没有吃过这么好的，蛮印象深刻。真的没有办法去想象说你这种求学的历程好辛苦哦，对。好啊，谈一谈你们的爱情故事好吗？还是要夫人来帮我们？对啊，你们怎么会什么机缘认识的啊？其实我们那个时候都已经到了适婚年龄，嗯，然后我在广告公司上班，工作也很忙。可是我弟弟的一个大学同学，那个时候他还没开公司，嗯，然后那个大学同学跟他在同一个公司工作。那个同学呢，弟弟那个同学要到美国去念书了，嗯，所以他就想要。介绍我弟弟去那边工作，这样，然后就说顺便也介绍我们认识一下，这样。哦，这么巧、哦，哎，是这样，你的弟弟是你们的媒人喽？对对对。对不起，我有点记错了，他要去念书是我们他介绍我们认识一年以后的事，就是他那个同学先介绍我们认识，然后在我们认识之后，那个时候我一方面工作也很忙，而且我觉得好像那个时候他的样子不是我喜欢的样子，所以我们就并没有继续的有约会或什么这样。不过那段时间他还是常常会打电话给我啊，或什么这样。那就是我刚刚讲工作也很忙，所以就一直没有见面。那一直到我刚刚提到的一年以后，弟弟那个同学要去美国念书，对，然后就跟我弟弟说，哎，那你要不要到我们公司来接我这个位置？因为他们公司待遇非常好。那个时候我在广告公司工作，我自己有四五个组员嘛。那其实每次我的组员如果要离职，我就很头痛。因为业务量很大，他们要离职，在我找到适合人之前，就变成我自己要做。所以我理解人要，假设有 staff 要走的话，是怎么样一种情况这样。所以他的同学找我弟弟去跟他 interview， 完了之后，他那个时候叫所谓的在追我，对不对？哈，那我的弟弟去让他 interview， 一般情况一定说，哎呀，好啊，你来啊，对不对？可是他跟我弟弟说，你不要来。他说这家公司看起来不值得你在这边发展，这样子。是哦，是。那我弟弟回来我就问他 interview 怎么样，他这样跟我讲，那我就觉得哇，这个人真的很棒。那时候我觉得好，所以反正是我第一次打电话给他，那次我就打电话给他。他以前每次要约我吃饭什么，我就说不要。后来那天我就跟他说我请你吃饭，后来他当然说好嘛。对啊，那是我们第二次见面，等于是差不多快一年以后。是，然后之后我们就开始比较密集的约会。其实我们三个月之后就结婚了。其实像他刚刚谈的，他这样子出生的一个 background 的人，对，很多人很容易变成
油腔滑调，是滑头或是怎么样。对，可是我觉得他还非常有赤子之心，嗯，而且是一个很真诚的人。所以你那时候其实也是很有勇气耶，你也就直接是讲真话，不然一般人就是说啊，好好先进来再说了，对对，根本不可能把这种真话讲出来。乡下人嘛，对呀、啊，对。好，那我们要再休息一下啊，进一段我们的广告，待会我们来聊聊哈，就是说董会长，你们对于这个孩子的教育观哈，其实很独特的见解，那待会谈谈啊，对孩子的教育理念。休息一下，再回到我们的人物大特写。欢迎再回到我们的人物大特写，很高兴呢，我们今天邀请到林建松总会长的康丽来到我们的现场。那刚才可以跟我们再聊一聊，就是两位呢对这个孩子的教育观呢很独特，可不可以聊一下呢？我们有两个儿子，那现在分别都是30跟32岁。那当初我们带他们去澳洲的时候，是在他们3年级跟5年级的时候。那个时候台湾的教育正好开始在推广所谓的资优生的这种教育，可是因为资源有限，所以每一个学校大概只有一班。那他们在遴选的过程，我当然很希望我的小孩能够进去，因为他们教学的方法就是比较启发，比较他们能够自己去自学啊，就是引导他们这种教育方式。那后来我去理解他们甄选的方式之后，我就感觉到当中有不是很透明的地方，像比如说后来选出来的几乎一半都是所谓家长委员的孩子，诸如此类。所以那个时候我也还年轻，我就很不服气。那我们就说，那我们就带他们出去念书好了。他们在这个澳洲的这个教育其实跟台湾完全截然不同的嘛。对对，所以针对这个台湾的教育应该还有很多改进的空间，对不对？我觉得教育这个事情不能把学校教育单独出来谈，它跟家庭跟社会整个是一连贯的。像我若举一个例子说哈，像我儿子在小学5年级的时候，因为澳洲是一个矿产很丰富的国家，那他们学校的教学其中有一次就是谈到矿产，然后就带他们到实际到矿场去看，那 BHP 那个很大的矿场的公司，然后看完之后回来他们就要写报告嘛。那所以他们在写报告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记得那天我儿子有邀一个同学来家里写报告，就写他们就发现还有一些问题，然后他同学就说Mrs. Lin， 我可不可以借用你的电话？我说当然可以。他说可是我要打长途电话。我说没问题啊，我就在旁边看他们怎么处理。就他电话拿起来，他就打到那个对方的公司，就跟他说怎么样，我们觉得我们还需要什么，小学5年级哦。对方的公司他们没有拒绝他，就说好，怎么样，我们寄给你。我觉得这个是就我刚刚讲的，整个社会也要配合，有这样的观念，不是大家关起门来就做我这一块，或是我空有理想，但是事实上你的理想。对，而且呢，在台湾如果5年级这样打来，他可能会觉得说你不要闹了啦。那我觉得他的同学做这个事情，我儿子也是有很多的学习，我妈妈都有很多学习啊。对啊，其实建中总会长跟夫人哦，真的很棒，教育孩子很棒。是，我想建中总会长他的一个白手起家的故事，也很值得大家来学习。真的是给白手起家，对，给大家给现在的一个年轻人一点建议，还有谈一下你的历程。不管在你有什么资源的时候，你做任何事情，一定要有个目标。当时我先就因为当然我有学校里面有时候看报纸，我就考上海洋大学，不晓得在哪里，但是我就对自己设定一个目标，我叫做三步政策。以我当时的家庭的环境跟我的情况，三步就是我不考研究所，我不出国留学，我也不当公务员，就这样我开始去念海洋大学。所以就是我要想要进入毕业以后就想到公司去上班。那因为我考上海洋大学航管系，那我才知道哦，航管系因为是在做船公司的，对，所以我从大一开始我就一直就是除了打工之外呢，我每天到学校里面去看报纸，然后帮助我们系里面毕业的校友，把他们跟老师配合，把他们联合起来，然后所以我就一直对很去注意到海运界的一个发生的事情。等于船务这个你就一直都很熟悉了。是。哦，那你什么时候开始等于开了公司呢？我其实我是大学3年级到一个老师的
公司去实习，实习的老师就留我下来，我就开始从大三暑假开始了，大四也在老师公司上班，包括我去当兵前面的两个月，虽然在当兵，我也是一直跟在从事他的有一部分业务的工作。所以因为我觉得我这个行业，所谓我是海运里面，我在做从事运输大宗物资，运输煤炭、矿砂、薏米、黄豆，这是一个很有挑战性，对年轻人来讲很有挑战，是国际性的一个服务业。对，所以我就非常的喜欢。我本来在公司，在别的工人公司上班，对，后来刚好碰到台湾的黄豆薏米工会自由化以后，所以我就出来跟几个朋友出来开公司。他是在澳洲算是侨领界非常算是服务各方面都很知名，他现在他还当过我们政府的侨务委员。是，那可不可以谈一谈从侨务委员，然后到接下来服务台商，进而得到肯定，然后当选这个台商总会长，是，能不能跟我们谈一下你怎么从企业家变成这个一个公共服务的领域的？是，我到澳洲以后，就前面两年我不晓得墨本台湾人，我们都不知道有，就有一个过年有看到中文报有这样。墨尔本台湾商会要办春节晚会，同乡会，台湾同乡会，墨尔本台湾同乡会要办春节晚会，我就打电话去说我要订一桌，因为我想我把我的客户，澳洲的客户一起带去参加。对对对，就参加以后，他们觉得后来我们那些台湾同乡会的朋友说，哎，怎么有人一来就订一桌？哦，就觉得哎，这个叫什么名字？林建松，这以前没听过嘛。嗯，所以后来，参加那晚会以后，他们觉得我这个人还算蛮热心的，所以就一直要我去加入墨尔本台湾同乡会，所以我就加入了。加入后他们说，哎，那你这么年轻，能不能带我们来当我们的总干事秘书长？我说不行，我太忙，我每天太忙了。对，后来有一天他们突然有五六个以前做过会长的来到我家来，九点钟，他知道我都九点才下班。我说你干嘛要到我家来？他说我要跟你聊一聊，他硬要我一定要去当他们的这个总干事。后来我就想说既然是这样，就我答应他们。那当然那时候也突然让我感觉到，真的想到说我从台湾来，今天我有那个机会到澳洲移民，都是台湾给我的机会，给我的教育的机会，给我很多的机会。所以我就觉得啊，我应该小时候听到我妈那样假跪祭拜秋桃，要感恩的心，我那时候才体会到啊，对哦，我既然有机会到这边来，是台湾给我的机会，所以要保感恩的心情，能不能为台湾做些什么？所以在去年，在一个因缘际会之下，也是我们很多的前辈跟我们同乡会的一些的朋友，他说，林建松，你应该出来，替大家服务，所以我也觉得，我用感恩的心情来，去年就参加竞选世界台湾商会，也得到了大家的支持，当选世界台湾商会第二十三届，我是第二十三届的总会长，就开始跟大家学习，也抱着全球服务，哎，真的，跑世界各国，跑世界各国啊，服务每个角落的台商。因为我们世界台湾商会是我们台湾人出去外面经营企业，是我们目前在全世界六大洲。我们在74个国家里面，对，我们有190个分会，我们有40000家的企业，所以算是这个世界台湾商会，算是我们台湾在外面比较有组织，而且大家凝聚力、向心力很强的一个社团。所以每年回来台湾，每年九月底十月回来台湾开会，都得到政府很多的重视跟支持。不容易，建中总会长非常的热心公益。那你对公共事务还有公益领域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可不可以跟现在这个现在的观众朋友、现在的年轻人正要奋斗的年轻人有什么建言？我一直以我的经验，我觉得我们人生里面一定要学习，要去付出，不能只，当然不能只为你自己。你的付出，很多人都觉得说，你付出可能你就少了。其实我们的付出就跟我们爱一样，我们爱别人并不会因为爱别人我们少了爱。所以我常跟我的同事跟我的朋友在分享说，每一个人在这个社会上，你看我们今天能享受社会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成果，是我们很多的前辈，我们的前人种树，我们才有今天这样的一个享受。你看像我这几天刚从尼加拉瓜跟这个多米尼加回来，对，我看到那边去以后，我觉得他们那个地方就等于是我们以前台湾在20年前的台湾，刚刚开始草创初期那时候的台湾，是，所以我更感觉到台湾今天有这样的一个
社会的一个繁荣的景象，是因为我们的祖先、我们的前辈的努力，所以我觉得我们更要也要为了我们后代来着想。我常常讲，生活的意义是增进人类前提的生活，生命的意义是在创造宇宙激起的生命。以前我觉得我在背这个时候我体会不出来，但是我现在过了深刻体会50岁，我更感觉到这样的一个这一句话的意义。我觉得能有一颗这种服务的热忱，有没有？然后到世界各个的角落，把自己的爱散发出去，真的很棒。对对，建中总会长，而且非常热心公益。当我邀请他当尤努斯基金会的发起人的时候，他一口就答应了。二话不说，非常支持的，只要是公益的，对，总会长马上就答应。对，好，那谢谢两位跟我们分享。那继续呢，要锁定我们的蔡慧玲律师带来的公民会客室。欢迎来到公民会客室时间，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重要的观念，一个重要的观念，注意。影响人生。今天要跟大家谈的是契约的一个很重要的常见的叫做借款契约。有一个周先生，他呢跟他的妹婿非常好，经常呢有投资往来，那么妹婿需要用款的时候也会跟他调度现金。那么他们每次怎么约呢？就打电话说，哎，姐夫啊，我今天在麦当劳楼下，我需要一点钱，那大概多少，好，就到银行再约一个地方就拿给他。一次一次一次累积了1-2千万。后来呢，周先生觉得，哎，你总该还给我了吧。妹婿说，姐夫，我不好意思哦，我觉得你那个钱都是叫投资款，那个投资都赔掉了啦。然后周先生就很伤心，觉得我借你那么多钱，你居然不还我，后来打官司。今天要谈的就是借款最重要的两个核心观念，就是呢，我们要有证明借款的合意，这是借款，不是投资，也不是其他的用途。第二个要说的是要有交付的行为，借款最重要的是要务性，要务契约，就是要证明有交钱。那么呢，第一个，如果像周先生他跟他完全没有书面契约，那么就会被说是投资或是其他用途。那么第二个，约在任何一个餐厅的楼下交付款项，那么没办法证明这笔钱提出来就是给对方，这要怎么办呢？所以建议一定要写借款契约，而且借款契约要写好本金还有利息，如果有没有担保品还要有清偿期。那么一般本金最高年利率超过20%，超过的部分可以用不当得利，对方可以拒绝哦，可以等于说用不当得利来请求返还，所以利息最高是20%，这是法定利率。那么呢，本金呢，最好现在民间利率，民间的借款都会有预扣，但是呢，预扣本金呢，经常法院会认定预扣掉的部分不算借款哦。所以呢，在借钱给人家预扣的时候，最好还是整笔交付，那么利息好要扣多少，再另外扣除，好，这样子才不会被这个短期的这个本金的交付。那借据呢，很重要的一点，很多人写个借据，但是你有借款契约不代表你有给对方钱啊。好，如果你不是汇款，不是开支票，怎么证明有交付对方钱呢？那就要写明只收到现金多少钱，所以收到这两个字是关键词。好，所以要证明有交付现金。那么清偿期要记得什么时候要还钱，如果没有还，好，可以定一个月以上的催告要对方还钱。借款非常非常的重要。好，那在民间的往来非常常见，怎么样约定一个好的借款契约，可以保障双方又能够借钱又能够友谊长存。祝福大家，谢谢收看。